哇！你看它搞成什么样子？这里尿尿尿。猫呢？没有啊。你没看它铲屎啊？早上？没有。你是在上面仰视我们吗？下来，我就是怕它尿在那个毯子上，所以我特意把那铲子给收到那上面去。它倒是会找地方。哎，那它爬上去没把这东西打翻，它怎么上去的？这么轻的吗？这个爬上就是滑的。那它一跳就登上去了，它肯定不是这样爬，它肯定从那里爬。牛逼！下来，你把你铲屎啊！你铲屎吧。一只怪物，是元兽。采访你一下，两位在上面玩多久啊？玩上瘾了是吧？玩上瘾了？把窗帘全给你拉开。这么调皮，你下不下来？那个脚哦，那上面全是灰。你看一下你这个脚，看一下，你还轻，全是灰。我现在准备带他去做洗剪吹。来，我们来看一下我们主角身上的灰有多大。哇！来，抱抱。哎呦，你看一下啊，来个特写。特写。这里没有光，过来。扒一层灰。这一层，哎，昨天还有头皮屑呢，他自己舔掉了。今天好多了，但是还是很脏，然后这个尾巴这里发油哈。来，准备出发，进去吧。上次不是进去过吗？都忘记了。来，同样的方式。我这次有经验了，我跟你说。这怎么弄啊？我真是太有经验了，不要咬我。昨天凶我，今天我得报仇，互相伤害。来，给个特写，我们准备出发了。洗澡澡去喽！乖宝宝，怂了。它在发抖。他们真咬吗？你看看。哇！我去，哪有这么凶的？那个绳子都绑到底下去了。以后我都不敢给它洗澡了，这么凶。这里头也是通风的，这个风箱就是专门为这个设计的。要是有问题的话，早就不能用了。看我这吗？这包厢不行的，家里人经常洗澡，那不到外面来洗。但是不吹干，它肚子没着凉。对啊。把它装进去。
这一块。好，进来了。进来了吧？你把这抬起来就好了，能抬起来吗？抬起来，你直接立起来。对，立起来，竖起来，直接立起来，竖起来，没事的。对，我都是这么给他弄进来的。好，就这样竖起来，不让它出来。可以。哎，这么行，哎，感觉过了一关了。过。这就回去再观察观察，晚上没干你就再给他。好呀。他估计今天不会让我碰。啊？不至于吧？他得回家得生一会儿气。